再厉害的咳嗽也不怕，记好一个土方子，成本不过2块钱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黄丽文。不管你咳嗽多长时间了，这个视频都一定要认真听。我现在教您的这招是有钱都难买的土方子，错过了就很难再刷到了。不管你要不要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我都会把祖传的方法毫无保留的教给你。像这种久咳不停的情况，是《伤寒论》里讲到的寒饮服肺，中医讲寒则温之，意思是要用温药来调理。回家用1小把带须的葱白、5片生姜、5颗大枣，煮水连喝7天就行了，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。都记好了吗？